那个去。吴磊的情况是这样哈，就是呢，子非鱼，你不是吴磊，我也不是，所以呢，我们认为呢，他是一个成年人，他自己的选择，为什么我们要去说三道四呢？为什么呢？你为什么要去评价吴磊？你会为什么要去指挥吴磊应该怎么样呢？为什么呢？就你觉得他在那儿好像不行，那伊斯科在皇马行吗？伊斯科在皇马不也待了七八年了吗？对吗？阿扎尔在皇马行吗？所以我就纳闷了，你有什么资格呢？就你有什么资格去指点吴磊应该走还是应该留呢？被孤立又怎么着呢？我不也被孤立吗？我活得挺好啊，我不是孤岛吗？哼，对吗？你别代入感太强，吴磊跟你有毛关系？有的人说吴磊丢人了，丢什么人了？你还不够丢人呢？他有家，有孩子，有老婆，有自己的选择，有自己的生活。西班牙人打不上球的不止他一个，迪马塔踢过几场球，那不也在那儿吗？这个世界上总有踢不上球的人。踢不上球就不活了，对吗？我吃的是松子儿，你想吃吗？我可以告诉你很好吃，你要有点闲钱你就下，没有就看，没事儿。谢谢老肥，上不了场，上不了场就上不了场呗，这是竞争的必然呢。他选择留下，他就要接受竞争的结果，这不一样吗？你选择活着，你就得选择你是开心的活着还是痛苦的活着，对吗？这不都很正常吗？你说吴磊在西班牙人活不下去了，你在生活当中如果活得不好，怎么着就死啊，对吗？所以不要替吴磊想什么，他自决定。有人说应该去狼，去狼，你把狼当成什么了？哎，去二级联赛，去二级联赛干嘛去？你去个二级联赛干嘛去？说踢球去，踢球，家呢？孩子呢？教育呢？
上学语言怎么办？他三十多了，他不是二十，这是一个人的生活，不是说你想着他应该去哪儿踢，你是谁呀？你是谁呀？对吧？至于说他要回国，那也他自己的决定，对吧？孩子在那边接受了某一种教育，他是不是想希望孩子再待一两年，把语言学会或者怎么样？这是有家的人，有家的人，他不是说这辈子活着到现在就只为踢球。所以你愿意关注的你就关注他，你要不觉得他踢得不好，你不愿意关注，你就不关注，不就完了吗？你非得着急忙慌的，皇帝不急太监急，你急什么呢？你急什么呢？你说我着急，就是中国球员，中国球员怎么了？中国球员首先他也是人呢，他也是丈夫，也是父亲，他要选择了自己的生活呀，你甭管，你管人家呢？他为中国足球不也是在一直做着贡献吗？那不亚洲区预赛不也打进十一个球吗？这不就行吗？你还是吗？你拿他跟久保建英比，伊东纯也比，他不是啊。对不对？别着急，你管他干什么呢？你要真心支持他，就你就支持他的选择。你非得让他给你进球，你是谁呀？你是谁呀？你问过这个问题吗？你是谁呀？你能代替他的生活吗？对不对？踏踏实实的，你管你好自己，对吧？你要觉得他踢得好，你就支持；你要觉得他踢得不好，你觉得不愿意看了，不愿意看就不愿意看呗。这世界上还会少你不看球吗？对不对？我就烦这种人，你老把你的开心幸福建筑在让别人去帮着你完成，你好觉得你更开心，吴磊要进球你开心，吴磊助攻你开心，吴磊上场你开心，吴磊不进球你觉得丢你人了，你是谁呀？你是谁呀？你问一问你是谁，对不对？他现在的选择不是像二十二三，你二十二三也得按自己的选择呀。韦世豪人就是因为回国挣钱多就回来了，你能告诉他你别回来，别挣这钱，一定要留在欧洲？你是谁呀？你想过吗？你是谁呀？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你就尊重他选择就完了。谢谢老肥。哎呦我天哪，干嘛呀老肥？可以连线吗？要连什么呀？干什么呀？老肥你要连什么呀？你别这样，你这样好像是我连线必须得给我打赏似的，不是那样的。那么多连线的，还有黑子连的，也没有给我礼物。你要干什么呀？你要说什么呀，老肥？你告诉我你要说什么？老肥说的黑子呀，那就连着呗。
那来吧，老肥，你申请啊。老肥是黑子是吧？这样黑子挺好。你申请连线吧，老肥。说杨鹤啊，杨鹤明天带训练，哎，你好，董教练，你好，董老师，你好，老肥，嗯，很激动啊，我也是那个足球教练，我现在带 U9 U12 都带，我是02年毕业于沈阳体育学院，完了后来回沈体又进修的，我是匡兆雷和吴王的粉丝，但是作为教练来说，我不太喜欢那个老二那种队员，我理解，但是董路老师，您知道你最大的错误是什么吗？我最大的错误就是跟你连线了。你给的这帮小孩，比如说姓潘的也好，那个比如说戴帽子那个人也好，他们每天在你直播间，你给了他们这么多流量，让他们挣了这么多钱。我最烦的一种假的假装是什么？是那个体制内下来的，是那个二线队下来的，说职业队员要往上走要花钱，在这个社会上你不行的人你先花钱你花呗，永远有这种人，我也是体制内下来的，我怎么不知道花钱这个事儿呢？我也不知道，现在抖音上那么多人说没有钱别搞足球，没有钱别踢足球，别玩足球，嗯，这些人都是傻了吧唧，他们根本就关键有人信呢，他们但是很多人都信，咱们说话都他们都不信，就这帮傻逼说话他们都信，没错没错，因为这个平台上 low 的人很多，都是属于 low 的人，很 low， 生活也都是没有真正的目标，也没有信仰，在生活当中也是人嫌狗不待见之人，在他们眼里，他们认为他们有能力，但是不被这个社会接受，是因为他们没钱。他们永远不会承认自己没有能力，他们永远不会承认自己是没有不具备这样的能力，所以被社会、被生活所抛弃。他们都会认。就在现在，就现在咱们俩连线的时候，就有人啊，拿个小号在里边截屏录像呢，有明天哎，有，你不能给他们机会，就不搭理他们就完了，不搭理他们，他们就全死了。我没搭理他们呀。那咱们直播的时候不提什么潘呐、什么戴帽子的、什么那变态呀，这帮人不提他们，越提他们越胜利。他们是这个互联网时代生产出来典型性的垃圾，他们是垃圾，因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投其所好，他们把那些对社会对生活不满之人，对专业一知半解甚至是一无所知之人，他们把他们满足了他们的各种各样的心理，他们也可能会挣点钱，但是我跟你说他们挣不着钱，因为追随他们的人都是 low loser， 没有钱。他们要有钱，他们但凡能有点钱，他能过这样的日子吗？但凡他们要真有钱，也得是因为有点本事。他们有本事挣钱吗？所以不用担心，挣的钱也是盒钱，所以这东西就那么回事儿。
他们所传，就是所谓说的这些中国青训里边的一些杂七马八的事儿，有没有？有可能有，但是绝对不是主流。哪都有，嗯，哪都有阴暗面，哪没有啊？对呀、啊，你不行，对，你只能去花钱想办法。你花钱你是不行，他妈吴磊花钱了吗？谁花钱了？孙继海花钱出来的。对，还有那傻逼说他妈赵俊哲喝酒喝上来的，对，他脑袋是他妈有病吗？这个人就是一个垃圾，就这个顶着人民教师的名义，然后呢就喷足球，喷足协，喷这个李铁，喷赵俊哲，喷什么，这最后他有一还有十几万粉丝，就这个黑子。但是董教练，昨天那场球。对国安那场球，其实国安输的是哪呢？国安输的最大的是他们没踢过高强度的比赛。对，他们上半场踢的特别不好，但是他们下半场踢特别好。关键那个小七号不错呀，不错，相当好的那个瞄准。是那个小七号不错。是那些呀、啊，那个频率啊，那个姿态都不错。频率，哎，频率、嗯、主要是频率。对，特别好。嗯。小将所有的球，他们所有的人的名字我都能叫上来，但是老二，我看老二踢球，我脑袋都迷糊，他一转，我脑袋都跟着迷糊。老二是一个很特别的孩子。下半场的时候，我看的是狗蛋他妈那个那个小赵他妈那个直播。嗯，下半场董老师喊，老二盘的。对对，这给我乐了。对对。是这样啊，我因为你也是教练，我帮您来解释一下，就是老二昨天我在赛前我给他的任务。其实啊，国安这个队呢，回头咱们要认识的话，我给你发一点他的录像，他踢的是挺有体系的，因为他是荷兰的，有，对，阿贾克斯。您分析的非常对，就是他们呢从来没有踢过跟小将这种当量的队伍，所以他们呢从一开始呢他就不适应，因为他们原有的节奏原有的踢球方式都被小将的这种逼抢啊或者是给压力啊就是破坏了，等于说他们得重新建立起来一个新的比赛的方式或者是新的比赛的心理和心态。那么昨天这个比赛呢，回头我把那个昨天那个比赛的高清录像我发给您，您看看。昨天那个比赛前十五分钟我们能打进七个球。我都看了啊。嗯。而且昨天小赵发挥的太不好了，这不是他那个水平的发挥的。他感冒了，他没告诉我。嗯。他没告诉我，因为我们这次呢因为没有人，我们只有12个09的，然后剩下的6个都是10的。然后我们有6个主力是不在的，所以呢在人员调整这方面呢也受到一定的影响，而且这些孩子以前没有在一个队踢过，因为他们是不光是身体上，而且上半场第一他踢哑巴球这声都没有，然后要击叫球他传出去，只要传出去肯定就有威胁了，他不传他没传，这个是，但是实话说呢，就是我也不希望您呢就是这么公开的去挑一个明白、小孩的毛病，因为他是有什么能力我知道，他有什么弱点我也知道，那么这个比赛呢他毕竟也是很努力的去完成，然后有一些合理性方面的问题呢未来我帮他去解决。嗯，那你说一说你欣赏的队员，一个是小矿，一个是吴王，他们给你留下了什么印象？合理，而且，会用身体，小矿会用身体。对对，包括那个之前那个显门，对，也特别好，有大局观。对对，用脑袋，对，用脑踢球，这个孩子，这个年龄段的孩子用脑袋踢球很难很难了。哎，北京国安那个有一个中后卫。有一个中后卫特别好，你觉得是3号还是15号？不是3号吧？是左边的还是右边的吧？左边的。左边的是3号，右边的是15号。
不是三号，我看看，应该是十五号吧。就那队长吗？对，那十五号，那个挺好。那孩子行，那孩子就是有一个下脚有点狠。后来也是提上头了，上头了，对，是他产的那个小框是吧？对他产的，他产的。然后我当时有点，因为这个动作是很危险的，他隔着两米多就开始飞了。他不是说其实那个北对，然后我就跟那裁判说，我说这个不给牌吗？那裁判没理我。后来呢，等比完赛，那个第四官员过来跟我说，他说。那说您这个一喊说不给牌嘛，他就说那就没法给了，说如果你喊完了他再给，那对方教练就会说你怎么裁判听对方主教练的。反正我一想行了，赢了我就什么都不说了，就算了。昨天还有至少两个点球没判啊，一个是手球，上半场有个手球，有手球，不是上半场那个手球已经拿手就 算就不算了，是下半场的一个手球在门前，因为你可能镜头远你看不清楚，我们所有孩子都举手，因为我们的孩子不可能同时撒谎，你要说是这里边有一个孩子举手其他的孩子不举，这有可能是这个孩子的想要干点什么，但是你记着在场上十来岁的孩子如果三四个同时举手这件事儿一定是真的啊。然后还有一个黄宇超这个在门前对方十五号搂了一下，这个都有视频啊，但是这个东西不重要了啊。嗯，看这个评论说我这个教练普通球迷能力。那不那你不也不用听他们的，也不用听他们的。是我就说现在这个这个网络的环境啊比较糟糕，实话说就是。懂的太多了，都感觉自己很懂。对，你看我们在，你比方说我在抖音上，我发一个小将的进攻，他就会说你这防守不行；我发一个防守好的，他说你这个进攻不行；我发一个配合的，他说没有对抗；我发一个对抗的，他说没有技术含量；我发一个单刀呢，他说没有配合。啊，我发一个长传的，他说不打小，我发一个怎么对方已经关闭了呢？啊，怎么关闭了呢？这老肥呀、啊，老肥关闭了，是不是领导来了？掉线了啊！啊，他其实是个真黑子是吗？没事儿，这真黑子也挺好。封号了，红牌了，那他可能是不是说话被封了？老肥刚才跟老邝连线的啊，老邝现在奔着网红去了，老邝。红牌罚下了。他说的不错啊，就是我希望啊，就是我们就是这个，其实呢足球呢理论上呢聊足球是没有门槛的，谁都可以聊，这没问题。但是你要说是你看聊什么，你看聊什么呀，聊什么内容，你要说随便说发泄点情绪谁都可以，但是你要说想认真的聊这个东西应该是有门槛的，
可能没门槛，因为足球这东西呢，它再怎么着它也是个专业，它也得有理论，也得有实践，对吧？它不是说像咱今儿天儿不错啊，这都不用，这天儿不错谁都知道都能聊，说今儿天儿不怎么地，这都可以，对吧？或者你说这球臭，这球踢太臭了，输了，可以说句臭，没问题。怎么臭的？臭在哪儿？这就得有技术了，对吗？老二被质疑了，是这样啊，就是，可能呢，有的，这个我能理解，啊，就是这个老二呢，他比方说，如果你是一个强调整体的，教练，那你可能有时候会对老二，这踢球的方式呢，会有头疼。我说实话，每一个来小将的职业的教练，都会在训练当中提醒老二早点出球，老二两脚球，老二传出去，啊，老肥来了。但是呢，就是老二呢，确实有他自己的，叫有他自己的东西，有他自己的东西。但是即使这样呢，我仍然认为呢，就是老二呢是可以做得更好。但现在老二在转变，他有一些球已经能传出去了。今天训完练，谢峰指导也跟我讲说，我他说我的分队比赛嘛，老二在对面，他就跟这边的中后卫说，咱俩一起啊加老二，啊，就是老二拿球，我因为谢指导踢的后腰，说我回来你也顶上来，咱俩一起啊断他。这是之前呢谢峰指导的部署，但是他今天呢踢完比赛呢，谢峰说这老二有点进步，说今天我想加他，没想到他传出去了，哎，所以我就觉得呢，这也是一个孩子不断的成熟，啊，不断的去改进的一个方面。但是呢，老二呢，通过这个什么校园联赛和锦标赛吧，我呢也摸透了他的一些新的这种技能，或者新的一种比赛心理，或者是一种叫新的使用它的方式。刚才呢，我跟这位老肥说呀，我说为什么这个下半场有一段国安队踢得很好，是因为我们中场拿不住球，中前场拿不住球。那么理论上呢，在中前场能拿住球的首先是老二，因为小赵身体不在最佳，博晨呢是一个突击型的，小块呢可能防守任务比较重一些，他的位置相对有一点靠后，而吴王呢又是中后场球员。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我在比赛当中我喊，我让老二多回中场，其实就是我想让他接，他去接球之后啊，一般人不好抢的。但是老二呢当时没有太执行我的这个指令，就是他还是向偏右啊，偏左前，而不是在中场。那么我告诉你，后来我明白为什么了，因为在比赛之前呢，我交给他一个任务，就是他要负责对位对方的右后卫十八号。这个十八号呢，对小将他基本上没什么发挥，但是这个十八号之前在国安队打的很多比赛当中，他是右路真正的进攻的发起者，就是右边前他433嘛，右边前呢是龚指导那个儿子啊，他收进来，就是他往中间并，把我们的左后卫带进来。那么右后卫，如果你的左边前不能够跟住这个十八号，他的身体、身高、力量、速度，包括传中的基本的这种脚法都很不错。但是我给了老二这个命令，老二就一直在执行着，所以他怕他回到中场，万一这个十八号突然间活了，然后边路下底传中造成威胁，
他认为这是他的防守的职责，就是失职。哎，所以从积极的角度来讲，那应该是老二也是用另外一种方式啊，在确保着球队的防守的稳固啊。但是呢，确实国安队下半场上来之后呢，踢得不错，一度呢给我们压制，当然没有形成太多的实质的威胁，但是的确呢，有一段时间是控球率应该是高于小将啊，也打了一些来回，也完成了一些不错的这个传导啊，这个是确实是事实啊。我们呢也会针对这种情况呢，然后去做一些总结啊，这个所有的录像都在这儿，我会做一些总结，回头陆续的给孩子们看，我告诉他们我们的主要的问题在哪儿。但其实这个问题呢，就是一个球呢丢得太快了，就你拿不住球，拿不住球呢，就必然就是反复的丢抢，抢再丢，丢再抢。那这个过程呢，可能体能的消耗加上上半场我们2-0，对方的0-2之后啊，也就放开了手脚，因为心理和心态呀，对这个小孩的比赛是非常重要的啊。他最开始呢，他可能是有点畏惧或者不适应，等到输俩之后，中场休息教练也说了，没事就上去逼吧，反正输俩也是啥，俩也是输，输仨也是输，所以小孩呢可能也经过了半场的适应啊，逐渐的呢就进入了更好的一种比赛的方式吧。嗯，就有一些人吧，不知道啊，有一句话叫做呢，不知者不怪。但是有一些人呢，他不知道呢，你要谦虚点呢也行，他不知道呢还拿着一副自己特别牛的状态说话，这种人就不是说不知者不怪了，这就属于大傻子。因为傻逼啊是不知道自己不知道。你比方有人老说，哎，你们赢国安算什么呀，你们敢跟绿城踢吗？因为什么呢？因为在他眼里他觉得绿城是最厉害的。可是他不知道我们跟这过去这3-4年跟绿城已经打了8场了。8战8胜。他不知道。他只知道绿城特别厉害，他不知道我们赢过绿城。说你敢跟鲁能踢吗？那我们跟鲁能那不也踢过吗？广域星空杯2届的精英杯的总决赛，那不都踢过吗？他不知道。所以在他眼里，他认为呢，你这没什么啊，厉害的你不敢踢。所以这人呢就觉得有点意思了。你要是谦虚点，你问一下，哎，你们跟四大足校踢过吗？这倒也行。他玩一个，他觉得他是四大足校的总校长，就代入感特别强。你们敢跟我们踢吗？你他妈是谁呀？就是抖音上有好多人根本不知道自己是谁，就说起话来，我去，你感觉好像就是这世界是他的。搁美国也得是副总统级别的，就这样，还完了呢，还总觉得自己特自信，表达起来东西特别自信，什么都不知道，但是特别自信。哎，啊，所以就是这样啊。要说你们是全国选材。是吧？那你们肯定该赢。那恒大不是全国选材呀？还是鲁能不是全国选材呀？还是浙江绿城不是全国选材呀？还是长春亚泰、上海上港、上海申花，不是全国选材？啊？开大脚是吗？说我们开大脚是吗？那我们打那么多，全20多脚的配合有的是。我们是不是？最最最，大家要是到属龙杯上，我们是开大脚最少的队。
有人说啊，你敢在北京买房子吗？啊，对。我这么容易招黑呀、啊？是这样啊，就是黑我的人呢，是谁呀、啊？支持我的人，我大概其实知道是谁。黑我的人是谁呀、啊？支持我的人，那就说这些年来基地的人，帮助免费义务帮助小将的人，他们不分先后顺序，有杨晨知道，谢峰知道，沈祥福知道，徐亮知道，周宁知道，刘英知道。现场看小将比赛，当众给小将鼓励的有徐根宝知道，金志扬知道，朱广沪知道，池尚斌知道，程耀东知道。这些人我知道，就是认可小将、支持小将的人，我知道是谁。那么，请问我所谓招黑，我招的那些黑子是谁呀、啊？是谁呀、啊？你告诉我，你能告诉我是谁吗？成黑嘴，还是谁呀、啊？和我刚才列出的人是什么关系啊？是什么关系呢？所以你不要看我招不招黑，你得看我招的黑子是什么黑子，是谁啊？卖彩票的小潘子呀，啊，那是一个级别的吗？所以你不要觉得一个人说被人黑，你得看是被谁黑。如果刚才我说的这些人都是反对我的人，徐根宝、金志扬、池尚斌、朱广沪、程耀东、杨晨、谢峰、周宁、沈祥福、徐亮、刘英，如果都是反对我的人，那我倒可以彻底歇菜就完了。你弄出一些杂七马八的杂碎，告诉我他们反对我，可是这些人呢都是在给小将添砖加瓦，怎么比，对吗？野鸡没名，对吧？都是蹭流量，这个靠我活着的，你让我说我招他们黑，那不就证明着我是对的吗？他们要捧我，我含不含糊？成黑嘴天天捧我，我害不害怕啊？对不对？你就说吧，什么阴子那些戴帽子一堆人在那儿，那些人如果都捧我，你害不害怕？反正我是害怕，对吗？你得看是什么人在支持，什么人在黑，这是有区别的，对吧？有人我在抖音其实就是玩儿，哎，玩儿逗闷子，讲讲段子，带带货，真正聊天在我孤岛上15000名付费的会员，今天夜里3:45我会在孤岛上看比赛，解说英联杯的半决赛，那是真正的享受足球的日子，这都是玩一玩，对吧？因为毕竟啊，这个抖音上呢也有好人，对吧？也有取消了，那算了。
啊，今天晚上比赛取消了。周总来了。小矿，这干嘛呢？小矿，周总没来，周总来了吗？被取消了，还是没取消啊？没看到周总。没取消，那就今天晚上看，行吗？我再聊一会儿，咱们就回岛上玩去，行吧？回岛上聊，啊，给岛聊聊这个老高要跟我连线，讲述陪伴这个高天翼踢球的故事。国安的高天翼呢，我坦白说啊，就是他能够就是因为各方消息证实嘛，说有可能进入国家队了，我其实还是觉得有点意外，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呢，有点早，比我之前预计的会早一点，但是他今年这一年的进步确实非常大，他主要进步在他的身体对抗，他也可能是这个训练身体的训练加强了，也可能是踢了这么多年呢，经验呢信心也在增强，所以他表现的也征服了李霄鹏啊。我原来以为他可能还得再等个半年一载的，就这届国家队完了应该有戏，但没想到呢就是这么快啊就能够进入这个国家队啊，这个挺不容易的。那这个老高呢陪儿子踢球的故事应该也是一把血泪史，等有一天我跟他连线好吧。老高呢我们认识了很多年了啊，经常是他给我寄个烧鸡，我给他寄点蒜肠，就这关系啊。那么当初呢他认为我帮了他，其实我也没帮什么忙啊。然后呢老高就总记在心上。我刚才我跟我媳妇儿说，就是有一次我去日本，然后我说我要买一把琴，我是直播时候聊的，老高呢是我的车友，当初每次都听，每天晚上经常会先问我今晚有车吗，问我啊。但是自从我在岛上发车呢，老高呢之前呢就上的少了，因为老高认为不应该听我的车是不应该花钱的，老高不是没钱，老高心里过不去，老高认为咱们都这么熟，怎么我要上你车还得给钱呢，我呢也忽略了，我应该给他个一折卡就行啊。所以老高呢是实在忍不住了，就头阵子是我聊高天翼，他实在憋不住了，最后自己花钱办了一个月的卡啊。所以我现在得赶紧给他发个一折卡啊，要不然你老高你我再说一遍，老高不是说喜欢钱，老高就是不希望有这样的人生，说他认为他给我做什么都行，但是不能花钱听我的这车，就是心里过不去啊。大连人
大连人很好，就有时候面要面啊，得要面啊。但是我忘了老高的微博是什么名了，我忘了。哪天再说吧。嗯。有一次我去日本，我说我要买一把吉他，我自己就是聊天时候说的。老高马上告诉我说：“你买吧，你买一个吧，我这个我吉他我算我送你的，你说吧多少钱？”真的。后来我买了一个20000多的，然后老高又追问我说：“是多少钱？20000多是吧？那我给你20000，叫非给我20000块钱。”被我呢就委婉的就给拒绝了。今儿这车呢又没法回放了，因为老给我警告啊，一会儿又说我推销了，一会儿又说我这那哥了啊。行了，这个我在最后呢介绍一遍我们的产品啊，能不能便宜点，已经够便宜了。现在讲解的是松子啊，松子儿啊，东北的松子儿啊，这个呢我认为冬天的吃起来不错，肯定比超市便宜啊，又好。然后这个呢是小酱的奶，今天最后一次活动，最后一天的活动，原来是68一箱，现在是一箱是58，两箱是108啊。小酱的奶，纯水牛奶啊，蛋白质含量 4.0， 你自己去看看你买回上的，你买回来的一般的奶是3点几，好吧，这个奶啊。然后呢这是我喝的这个金骏眉的茶，这是灰子的榜二的，现在这个茶叶的性价比非常高啊，喜欢喝金骏眉的可以关注一下。然后呢还有我们这个拉面，怎么说我是懂拉面吗啊，这个拉面可以，但这个拉面呢因为巡量有时候卖，我也有时候也不愿意卖了。然后这就是大连的扇贝，这是我们小将的一零的小菊的爸爸，他们家在大连，他们家自己啊有片海啊生产啊这个扇贝，好吧。然后呢还有呢就是朱尼奥他们家的柠檬膏啊，这个柠檬膏啊对嗓子啊败火呀降火呀很有帮助啊。我有时候每天早上起来，有时候抽烟多嘛，早上起来嗓子难受啊，就跟家里人说帮我冲一杯柠檬膏啊，可以看看啊。然后呢就是还有这个哦，冰洋梅啊，冰洋梅啊，这个冰洋梅呢有很多人喝过，但是这个价格你肯定没见过啊，聚仙庄的冰洋梅。然后呢还有这个哦，羊蝎子，羊蝎子北方人喜欢吃羊蝎子，明天吧，明天晚上给大家吃一顿，好吧，明天给大家现场吃一顿啊，讲解一下。然后呢还有这个生蚝，生蚝这行，今儿中午不吃了吗，生蚝班尼家的啊，生蚝。那你家里还有一盒羊蝎子啊，会员价现在是 4.5， 马上就要涨啊，抓紧时间办会员。然后这个是耙耙干，这个耙耙干很好，我现在拿了一个啊，耙耙干还有，这耙耙干啊，还有灰子的那个春节的那个茶叶的礼盒，你要送人啊，300来块钱，200多块钱能送出500-600的感觉，真的，那个茶叶可以啊。
然后就是这个网红产品榛子，主要是有很多人呢喜欢吃榛子，最主要的就是喜欢玩那个开口器。那个，请你帮我把那个榛子和这个开口器帮我拿来。倒数五个数，十、九、感谢各位啊，这个青训呢，这个还是值得大家去关注的一件事儿。那么，如果你愿意相信我的判断，中国国足和中超进入低谷，正是青训迎来一个腾飞的一个契机。哪是真的呢？你不是要开口气吗？那光开口气，没有真的怎么行啊？有吗？这儿没有，没有。咱们家可能也没有，不可能，咱们卖这个的能没有吗？咱卖这个有吗？没有，这牛奶。这就是我们的小酱奶，现在正在做活动，今天最后一天，你了解一下啊。108两箱，这个奶是真正有奶味的奶，蛋白质含量 4.0。 这谁从这怎么能从后边给干开了呢？不是我干的。谁这么狠？你放凉了。这不是扯呢吗？基本上不会碎，基本上
一口水牛奶，一口大榛子，从广西到东北，就这么神奇。如果要想去趟巴蜀圣地，就得来一半巴巴干，四川。那位说对了，说我这个肥呀、啊、白减了，有一定道理。最近呢有些许反弹，但是呢我减肥就是玩儿。你没发现我脸瘦了吗？其实我不算太胖，主要就是因为脸大，老了那是肯定的，老是肯定的。我准备过两年去打那玻尿酸，十五号是松子吗？哎呀，你这一说号，我以为去红浪漫呢，怎么都有号了呢？对，十五号是松子，十六号是炒的，我喜欢吃原味的，我不喜欢吃炒的。这是榛子，榛子。十五号是中卫，对。还有连线的吗？妙杰在直播，是吗？看不见呢，哦，连的，哎呀，干嘛呢？刚开场。刚开场，太好了！刚开场，正在串烧呢，我这持续的被打断了。嗯，那你重新开始。我的我的故事的开始是这样的。为什么大地变得如此苍白？为什么天空变得如此忧郁？难道是冬雨即将来临？即将来临，不要再编织美丽的哀愁，不要再寻找牵强的借口，因为你的眼，只为你的眼。即将来临，你太长的忧郁，紧紧洒在我胸口，从我清晨走过，是你不知名的爱恋。我不知什么是爱，我漠视心中
的空白。我不知什么是爱，什么是过去和未来。不要再被编织美丽的哀愁，不要再寻求牵强的借口，因为你的眼，因为你的眼早已说明，早已说明。太多太多的话我还没有说，太多太多牵挂值得你留下，在花开的时候你却离开我，离开我，离开我。该大约在冬季了。我想离开你，你将眼角的泪要失去。漫长夜里，未来日子里，你的灯也为了我哭泣。前方的路虽然还凄迷，金色小路也为我祝福。虽然淋着风，虽然下着雨，我在风雨之中念着你。没有你的日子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没有我的岁月里，你要保重自己。可是回顾里，我也轻声地问自己，不知在此时，不知在何时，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不知在此时，不知在何时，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嗯，哎，不错，这都是齐秦的。玻璃心呢？让我再一次握你的手，让我再一次亲吻你的脸，顺着我脸庞滑下的是我的泪。在我胸中跳动的是我的心，爱人的心是玻璃做的，既破碎了就难以再愈合。就像那只摔破了的吉他，再也听不到那原来的音色。从效果角度来讲呢，可能扫弦呢、扫弦听得不清楚，嗯，就是分解可以，然后离麦克近一点效果会好一些，也不用这么近。今天它还存在，你就可以永远将它挽留。哦，你别以为昨天它已走远，你就可以永远将它抛开。
这是狼一专辑里边的一首歌。对，嗯嗯，还有一首就是自己的沙场。这是第一句啥来着？不要对我说，不要对我说生命中无聊的事，不要对我说身外事兵家常事，那些在心眼里我只相信一次，在每一个沙场上胜利总不属于我，我只有低头前进，低头前进。不要对我说生命是生命中无聊的事，不要对我说失败是命运的事，那些在心眼里我只相信一次，因为我和你一样要这样走过一生，我只有低头前进，低头前进。哎，这歌我有30年没唱了。可以，能唱的相对比较完整吧。当然还有一首大歌叫狂流。北风在吹着清冷的街，街灯在拉开长长的影子，走过的路，经过的事，仿佛越来越远，越来越长，越来越多，越难以抛开。没有人能看出生命的。哎，什么词儿？没有人能誓言相许永不分离。第一句什么来着？没有人能挽回时间的狂流，没有人能挽回时间的狂流，没有人能誓言相许永不分离。是我错过，是你错过。哦，没有人能挽回时间的狂流。没有人能将结局但之前的定义，是你的错，是我错过，留在心里像一道狂流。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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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哎，其实你知道，就是其实我最喜欢，我不能算最喜欢吧，就是比较喜欢的一首齐秦的歌，是一个比较冷门的歌。你还有什么冷能冷过这个？啥？不必勉强。这不冷门啊？不冷门吗？在每一个分手道别的地方，总有。不必勉强，再见，我不怪你。日记里太拥挤。哎，掉。只要轻轻把我过去，在每个分手道别的地方，总留一些纷乱的脚印。高不高？不曾徘徊过。高了吧？不曾留恋过，将思念化作苍白的回忆，在好多好多翻滚的夜里，我在梦中轻轻呼唤你，想你的笑容，
想你的声音，将思念化作苍白的回忆。离开你不容易，怀疑你太拥挤，只要你正在意，不必勉强你自己。我不怪你日记里太拥挤，只要轻轻把我抹去。哇，你这比原调都高俩调可能。对，这没把一表留神起高了，但是我后来测试了一下，还可以，还能驾，还能驾驭。浮游呢？只是那个味儿可能不是齐秦的味儿，就是张雨生的味儿了。别这么看。离开你不容易，想念你不得已。如果你真在意，不必勉强你自己。我不怪你日记里太拥挤，只要轻轻把我抹去。可以，戏曲的味儿都出来了。抹去。还有一首浮游，浮游也挺高的吧？没有，不知道浮游怎么唱来着。浮游是什么调来着？你我爱上了你的初初恋里还要什么？究竟我？啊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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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听了那么多句，为什么还没听明白是什么歌呢？究竟我是不是你什么你感情里的浮游？除了我还要什么？这歌我还真是这歌我可能当时听了没觉得没那么好听就没啊，那有可能，那有可能，对对对。还有哪首？齐秦的90%以上吧。90%。90%以上，我不敢说所有的，因为后来的一些专辑，什么我在天上飞呀飞，你在地上追呀追，可能听几遍我就，可能自己也不像以前年轻时候那么虔诚了，所以不会，就是说再怎么着也要咬牙给他听完。对对对。无情的雨，无情的你。这歌我要如果弹这个调的话，够呛。换个调。曾经想起你，在这样的夜里，想着你，在这样的夜里。怎能忘记雨中的我和你，雨中的你雨中的你，在让我哭泣，让我哭泣。无情的你，轻轻把我打醒，让我的泪像雨水一样冰。亲的你，不再将我抱紧，让我的泪，让我的记忆也从此被否定。可以，可以。但这首歌啊，后来我发现它跟那个 Michael Bolton 那首歌太像了，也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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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哦哦！后来就是有点稍微有点借鉴，有点借鉴。
嗯嗯。哦，对，原来的我还是经典，还有空白，空白当年是连续，可能七周是香港的那个金曲榜的榜首。哎，刚才不唱了吗？一开始就唱。你唱空白了吗？太长的犹豫。哦。轻轻洒在我胸口，从我清晨走过，是你不知名的爱恋，你太多的泪水，轻轻掩去我天空，从我回忆走过，是你洁白的温柔，我不知什么是爱，往往是心中的空白，我不知什么是爱，什么是过去和未来？既然说过深深爱我，为何又要离我远走？海誓山盟抛在脑后。哎，没播不行，这歌得没准备不能唱，得猛吸一口气才能唱。既然说过深深爱我，为何又要离我远走？海誓山盟抛在脑后。早知如此，何必一开始？玩笑以后代价就是冷漠。既然说过深深爱我，为何要离我远走？可以可以，哎，这个歌啊，跟那个歌，这个歌跟那个还有一首歌，必须是你在唱之前不能没有思想准备。还有那首歌也是必须深吸一口气啊。他说：“微微光芒照亮，照亮照亮天空，照亮星空。听到天上的妈妈说话，那说你要勇敢，你要坚强，不会心伤，不要慌张，疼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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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疼。妈妈牵着你的手，是。还有一首歌，就是我们自己的歌，也得深吸一口气，你要冷不丁唱也唱不下来啊。”是否还记着童年阳光里那一朵蝴蝶花，它在你头上美丽的盛开，永远着真然无瑕，慢慢的长大，曾有的心情不知不觉变化，成熟的初恋，永恒的誓言，经不起风吹雨打。如果你不深吸口气，一定唱的就这样。行吧。是否还记得童年阳光里那一朵蝴蝶花，它在你头上美丽的盛开，洋溢着天真无瑕，偷一口，慢慢的长大，曾有的心情不知不觉变化，执手的初恋，永恒的誓言，经不起风吹雨打。一激灵一激灵了，对对对对，就有些歌真的就是必须不能冷不丁的唱，对。哎，你还是我建议啊，我建议你还是去买一个买点简单的设备，嗯，是吗？对，因为我知道你的唱功。但是呢它这个网络、嗯、尤其是连线，你可能不连线效果应该还可以，但是连线很多、嗯、一连线呢就包括你这个没有麦克还是有一定影响，嗯嗯，你可以唱。下回连线我就不唱歌了。那别不唱歌。哎，对了，上次那个豆腐怎么着呢？哎，你那个、嗯、你现在你的那个小黄车上有那豆腐吗？有是吧？有，但是那个样品，公司的样品几乎就没了，因为上次拿了的就几乎是最后一点样品了，
因为那个，因为豆腐太好吃了，然后每个同事回公司都要来两块，然后每次来样品，不一会儿就没了，这基本就是秒空产品。对对对，所以那小黄车上有产地还有，但是我们办公室实在是没了。大家这已经是在我可以到这忍住个，不吃了。可以到这个小庙的这个小黄车上去了解一下这个豆腐，这个豆腐真的是好吃。辉子给我拍两包。我们这儿的辉子在。有人问怎么好吃，笑到小黄车里看一看你就知道为什么好吃了。对，哎，我看你们在现在就推那个完美世界，那是一个是一个广告吧？没有，那个完美世界他推了手游版，因为当时完美世界那个主题歌就是我们唱的吧。哦，2006年，就是他第一版最早的电脑版的主题歌就是我们唱的。哦，因为他那个开发那款游戏的老总也是我们清华的学长。哦，非常有才华。哦，对对对。然后就找到我们，然后让我们写，正好我们就有首歌，反正也差不多的意思，所以就是歌也叫完美世界，他那游戏也叫完美世界，就这么出来的。对，然后后来正好那一年的春晚也选中了完美世界嘛，因为那一年的主题就是什么，可能就是和谐呀、大同啊什么这样的主题，他那个春晚也比较起，然后一不留神这首歌就成了第一个上了春晚的游戏主题曲。也可以。对，然后对，后来可能这么多年以后，可能他开发了一个什么手游的竖屏版，但是因为我们跟他们一直关系不错，对，包括完美时空，因为对，然后后来这次又找到我们说，就是其实有一种那种什么爷青回回忆杀那个路子，就是哎，比如说十几年前的时候是那样子的，那可能十几年后，我们的环境我们的世界变成了这个样子。但是那意思就是说，不管世界如何改变，我们的情怀的曾经的记忆的一直没有改变，就是这么意思。所以今天可能刚上线，其实这已经是好几个月前吧，就那时候我的脸还比现在瘦一点。对，因为确实一到冬天我的脸就可能就有点起来，因为冬天锻炼的效果，因为天冷出汗消耗要少很多，就是我比如说我同样锻炼同样多的那个运动量，比我夏天其实要出汗要少一半。比如说我夏天同样的强度我要脱2公斤水，可能冬天我只脱1公斤的水，所以就失去了平衡。对，哦，我明白你的意思了。我说了这么半天，原来是这个意思。Fly with me in the perfect world. Go with me just like a bird. 没什么能阻拦自由的天地。不知日落月升，多少个夏秋。不知我一这样奔跑了多久。我从出生就注定一生的寻求。远方那完美世界的爱和自由。Fly with me in the perfect world. Go with me just like a bird. 没什么能阻拦我们在一起。Fly with me.Yes.
不错，嗯，可以，嗯，你这是你每天都播吗？现在我不一定，今天正好晚上没什么其他事儿，然后就、嗯、就来了。对，我就是不规律不规则不一定。那你还是给你还是介绍你现在的事业、嗯、就除了唱歌以外、哦、唱歌以外其实啊、哦、有的时候那一套词儿在这边。嗨，就是现在我除了唱歌之外主要的精力都放在家乡来客身上。家乡来客是我们2015年成立的，跟一群有情怀的年轻人成立的一个专门的助农团队，其实也是我知道的第一个专门只做助农的团队。然后到今年再过年那已经是第七个年头了。然后这些年我们走过了全国的好几百个县，帮助了成千上万户的农民兄弟渡过难关吧，也是帮助很多，比如说致力于返乡为脱贫那儿的老乡脱贫的那些农村的合作社也捞回来不少。对，然后这些年我们去到了很多人的家乡，然后看到了很多淳朴的农民，还有他们不为人知的家乡好物。就因为确实很多东西都是我吃过的，我此生可能我见识短浅，就是我吃过的在同一品类里头吃过的最好吃的口味。当然它可能也是因为绿色种植啊，纯天然呀、啊、然后也没有添加，然后也是产地直供，或者我吃也不是产地直供，我直接刨的产地直接从树上摘下来吃的，可能的味道味道真的确实不一样。所以一是把家乡的好东西分享给我能认识的或者全国的或者支持我们事业家乡来客的这些朋友，然后让他们获得实惠，因为我们卖的价格也不贵，然后一般会比同类产品要便宜，然后我们会给老乡的他们的价格要比其他的普通的采购商要更高一些、oh. 我们会给他们获得有尊严的获得更多的帮助，然后让那些献出爱的人能够获得实惠。我觉得这样的爱才是长久的，而不是冲动的。就比如说你为了帮助一些人然后无端的这样的话，其实那些真正要强有尊严的人他不想那么无端的获得帮助，而让付出爱的那些人其实也能回到更好的回报。我觉得这样的世界才是美好的，借用刚才那首歌来说，其实才是完美的世界。就我们一直在致力于做这样的事情，然后坚持到第七个年头吧，现在一直还没有收手的迹象，还会继续做下。前两天我们在那个在河北又遇到了一个大妈，老奶奶，是老奶奶，因为她的儿子儿媳妇都是也是外出务工嘛，因为这是农村的普遍现象，然后她一个人带自己的只有2岁的孙子，然后出门的时候她那个没小心把他孙子那脚压到轱辘底下了，然后整个的把孙子的脚给压坏了。然后当时老奶奶就当然也很自责，然后急得不行了。然后因为他那个离石家庄还很近吧，可能到石家庄的医院那个骨科医院，然后做了2次手术，但是可能恢复的还是不理想，就等于是没有做好。所以因为可能当地的医院可能也稍微便宜点，因为毕竟是农村当然都农村人嘛。然后后来他们没办法，他们想去北京的好一点的医院，宁可花多一点钱再去把这个孩子的脚给治回来。但是呢他们没有其他的收入来源，就是他们家里有7000多瓶的蜂蜜。这个事儿我也顺带先跟大家汇报一下，因为他想靠那个把他们家的7000多瓶自己产的蜂蜜卖出去，然后或者能够挣把去北京的孩子医药费啊给挣出来。然后我们知道这个事呢，也开始一方面家乡来客团队也在帮助这个大妈把她的故事告诉大家，然后也帮她去卖这个蜂蜜。当然有很多有爱心的朋友们就纷纷联系到我们，包括联系到大妈说我可以捐钱，因为孩子治病要紧。然后后来我们把这个意思传递给那个大妈以后，他们一家人非常的
就是你不支持，反正有